欢迎收看股海大赢家，我是李星云。今天可以关心到碰上了台指期结算，指数开高之后震荡走跌，最后是小跌做收的。好，那展望未来，那到底后续行情要如何的来操作呢？我们就请专家来告诉我们。节目当中为你邀请到巨阳投顾曾分析师苏威源，威源您好。今天午安，大家午安。好，台指期在今天结算了嘛？那今天还算好操作吧？对，今天其实杀尾盘啊。对，尾盘大概在1点钟左右，开始出现哇。快速度的一个急杀，虽然那个幅度没有到非常深，可是呢，如果你去算那个空间大概5分钟，对，5分钟跌了40点，真的其实还蛮吓人的所以中间这个过程你要怎么掌握？其实我昨天已经跟大家讲很清楚，我们这个我还记得我昨天在第二段特别把我们的册子拿出来，因为我说啊，我昨天忘记了要赶快跟大家来聊。好，我跟大家来回忆一下来，我们请顺顺手板。好，我们跟大家昨天给大家来看我们这本册子，出奇制胜。指标当冲再进化，我们这一本我已经跟大家讲过，里面有关于这个当冲的一个内容其实我们都已经写在里面，写得非常的一个详细的。好，那我跟大家讲里面的内容的话其实我跟大家来做一个分析你去看我昨天给大家看的一个东西，对，投资人你还记不记得我昨天有给大家看什么？来，我们请回到这个手板的位置。好，我昨天给大家看我们这个资料，那我跟大家写什么？常常会拉尾盘，就是拉高结算，或者是杀尾盘会压低结算。好，投票，那今天就压低结算嘛？对，我不是今天还跟你讲了，我昨天已经先给你看了不是说啊，今天压杀下来我给你看，不是昨天我已经先告诉大家，我已经觉得进分析师我们分析师的这个责任啊，必须告诉大家。所以你看，如果你昨天有看节目，你就会发现到说，今天如果突然出现下杀，你会不会意外？我跟大家讲，其实我们一点都不意外。为什么？因为我们已经胸有成竹嘛。来，我们请摄影师看一下电视的一个画面我们先对照一下今天的一个行情的一个部分今天5月20号，礼拜三，刚好是台指期的结算日。今天的高点，在这个盘中的时候9725，低点在接近尾盘9657。高低点相差68点，所以我刚才跟大家讲，这一段的下杀也是将近40点的一个空间速度是非常的一个快，所以我才跟大家讲，出现杀尾盘的状况，你不要太担心嘛。为什么？因为工具会告诉你嘛。对，为什么会压回？其实都已经很清楚，所以我们再回顾一下来，我们再回到手板的位置谢谢。来，我们来看今天的一个什么？昨天跟大家来讲杀尾盘，对不对？好，所以操作的关键我已经用红色的字框给大家看了依照多空讯号加码指标进场，而且速度要快好，投票我已经写得非常清楚，多空讯号加码指标进场，速度要快。好，那你说啊，魏老师讲到现在，今天的工具到底怎么让我们来做操作，给大家来看一下好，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的画面。好，谢谢。你看这今天行情，对，到了尾盘之前出现什么讯号转空，对，我跟大家讲速度要快，依照多空讯号操作，你看有没有一模一样，出现卖出讯号，这边出现了一个急杀的一个动作，你看这一根长黑 K 棒其实已经够大家来做一个操作的一根获利的一个动作所以出现了这个蓝色卖出的讯号，而且在盘中几乎在今天的快要相对最高点。好，来，我们请摄影师这边把它拉近一下，今天在这个地方出现这个讯号叫做高档乖离，在9714，投资者你看今天最高点就在这一根 K 线，那你看我们工具有没有很精准的跟大家讲这个地方你要小心，我觉得其实已经介绍的非常的清楚所以我们跟大家讲我们的一个讯号，其实你看一次就懂了还蛮简单的，所以给大家来复习一下这个讯号代表什么意思来，好，我们请回到这个手板的一个部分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讯号代表什么意思呢？蓝色的三角形，蓝色三角形就是多方减码的讯号，蓝色三角形就是多方减码讯号，所以你看今天行情在快要最高点我不会跟你说在最高点可是呢几乎快要最高点，你就会知道说工具给大家的价值在什么地方来，我们再请回到电视的画面。所以你看今天行情对早盘有稍微往上拉上去，可是呢来到今天的最高点的位置，这一根 K 线真的工具的画面有蓝色的，对，蓝色的三角形，对，提醒了大家，对，如果你看到这个讯号你就知道我要稍微注意一下，而且呢什么时候开始出现主跌段。好，我们这边请摄影师把它拉近一下，到了尾盘之前出现卖出讯号9693，这边附近出现了一个蓝色向下箭头。好，那你看尾盘是不是出现一个什么急杀
哦，真的哦，这一段杀下，你看最低跌到了9657，你中间大概将近30点的空间可以做掌握，所以这个讯号代表什么意思哈？来，我们再请回到手板的位置，蓝色向下箭头就是做空的讯号，对，所以你今天看工具的画面已经连续两次提醒大家，第一次告诉大家什么？你多单要小心了哈？为什么？因为出现高档关，你随时准备要放空了，为什么？后面又出现卖出讯号，对，所以今天会杀尾盘，你不会觉得奇怪。好，虽然今天行情并不是真的那么样的一个大，高低点100多点不是，可是如果是60几点的行情，你运用工具的画面，我觉得一样是可以做操作。所以我觉得讲到现在，我跟大家来做一些这个提醒啊。为什么？因为接下来6月份的合约开始嘛，好，刚刚跟新云聊，今天是结算日嘛，对，好，所以接下来明天开始就是新的6月份的合约。那你要注意什么东西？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的画面，6月份哦，操作必备的观念，好，第一个，全新六月起始的关键转折在什么地方？还有第二个，台指当冲的实战三绝招，哦，实战三个绝招，投票到底什么是六月份的关键转折跟实战的三个绝招？那让魏老师卖个关子，哦，为什么要卖关子？哦，来，我给大家看，你要注意一件事情，哦，什么事情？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画面，好，请你要留意中场广告的资讯，好，我已经跟大家来说明，请你留意中场广告的资讯，因为其实现在我们还是要遵循法令的规范啊，我觉得既然有这样子告诉我们说，要跟大家宣导东西化在广告时间，好，所以我们跟大家分享广告资讯，好，请大家特别做一个留意，我们要跟大家分享的东西很重要，关系到你六月份的操作，好，我跟大家讲这个关系到你六月份的操作，所以我接下来跟大家讲，你看哦，今天的行情已经是结算了，所以我今天要开牌一个东西，说啊，我想说要开牌什么哈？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的画面，好，这个是我们上个礼拜提供给大家的资料，法人的控盘区间，5月14号到今天5月20号，好，这个区间在哪里？来，直接给大家看，9500点到9850，好，这个就是我上个礼拜提供给大家的资料，如果你有来打电话索取的，一定一模一样，如果不一样，魏老师下台鞠躬，好不好？一定一模一样，然后这种毒誓都敢下，好，对，所以我跟大家讲很清楚，我们提供给大家的资料都是很珍贵的，那所以我们来验证一下，如果你上个礼拜有来索取这个资料，对你有没有帮助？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的画面，你看一下，我跟大家讲支撑在9500，对不对？好，那你看这一波的行情最低杀到哪里？9541，好，几乎已经非常靠近9500点，我一路从9800。往下急跌，再出现反弹。可是你看哦，有没有在我们跟大家设定这个区间？啊，你说，吴老师有呢，真的呢，就在9500跟9850这个区间做一个上下震荡的游走。所以你看，我们提供给大家的资料，你说重不重要？有没有？你懂我的意思吗？你说重不重要？非常重要哈。所以我跟大家来做说明哈，接下来的行情，我们 maybe 可能在明天或者是后天，我们把这个资料把它统计出来，把它算出来，下个礼拜。法人的控盘区间，好，给魏老师一点时间，好，为什么？因为法人今天在这个仓位的变化，好，还是一样维持在空单，所以我们必须把这个数字算出来给大家，可能明天或后天跟大家来做分享。所以当我们提供这个数字的时候，好，您就要特别留意，不要再错过了，你已经连续错过三个礼拜了，那你看每一个礼拜的区间是不是都被跟我们讲的几乎一样？我说啊，魏老师对你，所以这一次的资料哦，你千万不要错过哦。所以我们跟大家讲，来，我们再回到今天的行情，为什么会杀尾盘？昨天已经跟大家介绍的非常清楚哦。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的画面，所以你看，尾盘在急跌之前已经先出现卖出的讯号，在9693这边出现，你就跟着偏空操作就好了。这边往下急跌，投票，如果你跟着做操作，往下急跌的时候，你一点都不会担心，我跟大家讲真的，所以其实讲了这么多，我们还是跟大家分享你运用工具的画面，我们会跟大家介绍的非常的清楚。来，我们请摄影师拿手板。好，我们跟大家讲，今天5月20号，对，因为早盘的行情比较小，所以没有什么动作，可是你看哦，到了12点钟的时候出现什么卖出的讯号，那你看今天是出现杀尾盘，对不对？所以我们跟大家讲，既然出现卖出讯号，那你当然是要偏空操作9685，好，看法不变，还是什么？再进一笔9690。那你看今天的行情，杀尾盘，对，杀尾盘补在哪里？9668，哦，大概39点的一个空间。所以这个时间，你看运用工具的画面，哦，运用工具的画面，你还是可以掌握。为什么？
你会知道说这边要急跌，对，你能不能够在这边急跌之前先跑？我觉得如果你方向不对，你要不要先跑？要嘛。可是你如果没有工具的画面，你可能等到哇急杀下去啊就没糊啊。哦，所以我才跟大家讲，我们希望能够透过我们专业尽全力帮助大家。今天如果说还是操作非常不顺利的，没有关系，温老师还是跟大家讲，哦，我们不喜欢这个锦上添花，我们喜欢的是雪中送炭。你觉得说啊，行情好难操作啊，520那得该用啊呢，对不对？你就觉得很奇怪。可是呢，我们还是跟大家讲，我们不站多方，也不站空方，我们跟大家站在同一边。期货的起始当冲，它是有方法跟脉络的。我觉得每一天节目都跟大家讲，我们贯彻始终，对，每一天都跟大家讲当冲。所以你看，运用工具化，我们是非常专精在这个领域上面跟大家做分享。来，我们再回到手板。好，所以我们跟大家讲，今天的一个行情就是这边往下杀，对不对？好，那你再继续看下去，我们跟大家来做说明。你看到今天的行情，今天是结算日了，哦，温老师还是努力帮大家来获利嘛。近18个交易日，你看又创纪录了，已经看到七字头了，707点，哦，再创新高，哦，我们的绩效再创新高。所以新的合约就是6月份的合约，哦，温老师会持续的运用工具帮大家来获利，哦，18个交易日纯当冲，一笔只有一口，哦，我跟大家讲很清楚，全部都是当冲，707点，18个交易日乘以200块，14万1400块，已经到14万了，这难道不是您要的吗？所以我跟大家讲，你如果操作当冲，你的风险才能够控制住吗？我相信你说想要留仓，可能你不敢留，为什么？因为会有美股涨跌的风险，你会怕吗？这个很正常，所以我们跟大家来讲，你不要想太多。来，我们请滑手板，成功的人在逆境当中看到的希望，哦，这个是我们跟大家分享，成功的人在逆境当中看到的希望。你如何看到这个美丽的曙光跟太阳？就是运用工具的画面，而且呢，出奇才会制胜，哦，出奇才会制胜。你就是要用别人想不到的方法，对不对？今天真的拉到那个最高点的时候，很多投资朋友很兴奋，为什么很兴奋？因为你觉得行情可能要拉高结算了，嗯，对，你看盘中哪个地方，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的画面，谢谢。这一段，对不对？这一段的部分，大家觉得说，嘿，好像要什么出现什么创新高的一个状况。那刚刚新宇也觉得心有戚戚焉，对啊，你看突然拉上去，对，突然往上急拉，你会很想追，真的你会很想追。可是工具的画面告诉大家什么？这边出现了一个高档乖离的讯号，来，我们再复习一下。当你看到这个讯号的时候，你就知道说还是要注意，来，我们请回到手板，出现这个叫做多方解码的讯号，那你就知道啊，你如果真的要追的，你会不会等一下？会嘛，你就等一下。可是你看后面，欸，跌下来了，出现卖出讯号，那当然是要偏空，说今天尾盘这一段急杀你就可以做掌握。所以其实行情的操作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那么复杂，所以给大家一个观念跟大家来做分享。好，来，我们请回到手板，我们跟大家讲，这个市场唯一不变的是它瞬息万变，这个市场唯一不变的是它瞬息万变，它就是会变来变去，对，盘中你一度，您一度误认为要拉尾盘，结果啊，真的我觉得有点可惜，对，就是让人家蛮失望的，我觉得。可是你看，失望归失望，你如果方向对了，其实你的失望会变成什么？觉得说，哎，这个是希望啊，出现卖出讯号，当然就是偏空做操作。所以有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难？没啦，你相信我。所以我们跟大家来讲一下说，你如果想要掌握接下来六月份的行情是很多，所以我们跟大家讲，你看，昨天出现大涨，那很多时候变成今天一定也要大涨，也不一定嘛，对，你看昨天大涨，今天有没有大涨？也没有，还杀尾盘。所以工具的画面就是你操作的准则跟依据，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的画面，谢谢。所以你看，昨天的行情，对，一路的大涨，为什么？因为有买进的讯号，对不对？好，我们请摄影师往左下角带一下。好，谢谢。所以我们看，当出现买进讯号的时候在哪里？9592，这边出现了一个红色向上箭头。好，投资朋友，来，我们复习一下。你昨天有看到工具的画面，你昨天有看我们的节目的，你都很清楚，对？当然要做多。今天呢，尾盘反而要放空，为什么？工具都告诉大家。来，我们请回到这个手板的位置。所以我们跟大家讲，出现红色的箭头，向上的箭头，当然是什么偏多做个思考。所以为什么昨天会出现这样子急拉，我觉得已经跟大家介绍的非常的一个清楚。好，所以其实每一天我们把这个行情都交代得非常清楚，你要什么操作呢，你就不要想太多。因为我常常跟大家讲，你觉得说啊，今天终于下定决心
要做多，为什么？因为昨天大涨啊，今天又杀尾盘，就啊，好奇怪哦。对，就像前几天呢，就像昨天一样，下定决心要放空，因为前几天都在跌，昨天给你大涨，哦，好怪哦。对，那今天啊，昨天大涨，那我今天拼命做多，结果又杀尾盘，哦，所以我跟大家讲，这个不是大家的问题，为什么？因为您没有正确的方法，哦，没有人希望大家亏损。我再讲一次，没有人希望行情跌，也没有人希望大家亏损。可是当你面临到风险的时候，我们要告诉大家，而且呢，该积极的时候，我们要跟你。什么叫该积极？好，来，我们再请回到电视的画面。像昨天行情，你就是该全力做多，对？为什么？很清楚，对？红色向上箭头买进去啊，你就是要全力的做多。所以我们昨天怎么跟我们的客户哦做说明的？我觉得已经非常清楚。来，我们请回到这个手板的一个位置哈。所以我们昨天怎么跟大家讲？5月19号，昨天的行情哈，昨天礼拜二8:53，我们一开盘就跟你说会涨，这个就叫专业。我们跟大家讲说，目前指标人在多方，多方控盘，所以昨天大涨104点，你觉得这个是运气吗？哦，绝对不是啊，这个都是专业才能够判断出来，对不对？昨天怎么跟大家讲？9610这边，请你偏多操作。昨天的最低点在9602，哦，只差8点而已，这个是专业才办到，买在低点你才可以大获全胜，对？像这个地方，21分钟60点，哦，兵贵神速，对？你要掌握最重要的这一段。哦，最重要的这一段，所以呢，967你看才几点？9:13，短短的21分钟，哦，你要赚快钱就是这样做，立竿见影，速战速决。所以当冲就是要速战速决，哦，所以你看哦，这个是昨天跟大家分享嘛，688点，今天已经破700嘛，哦，所以昨天的行情快要相对高点，还是跟大家讲，出现高档乖离，行情会震荡。所以为什么昨天冲上去之后？啊，就不会涨了，很奇怪，对不对？你就觉得，哎，我想是奇怪，为什么工序能够这么精准的告诉大家？我觉得这个都是有脉络的哈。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的一个画面哈，谢谢。所以我们看一下，像昨天的行情，为什么涨到这个地方？哦，涨到这个地方，它后面就不会再继续涨，为什么？因为出现高档乖离讯号，后面行情就开始出现了一个震荡的一个状况。所以其实每一天的行情，我们都跟大家介绍的非常的一个清楚齁。来，我们请滑手板。所以我们跟大家讲齁，每天都在等反弹，对不对？投票你每天都在等反弹，对啊，昨天真的弹了，但是您有赚到吗？齁，投票你想一下，但是你有赚到，诶，可能说啊，吴老师还是没有呢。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就是你没有掌握到正确的方法跟技巧，而且呢，你把自己的压力放太大齁，真的啊，你把自己压力放太大。我常常跟大家讲嘛，一个行情你就3-2，对，3-2。今天的尾盘，你可以选择什么？放空或者是观望。尾盘你千万不要做多，对，说啊，我那是对，所以你3-2就好。很多投资朋友想，哦，我今天吼，哦，一定要什么压一边呐，啊，吼，哦，二勾机，哈，真的一定要压一边。可是你想一下，有时候有风险的时候，我们是不是都教大家避开？哎，真的呢。所以你看哦，今天的尾盘，你只要选择偏空，或者是你观望，你都是赢家，对不对？我在讲的是嘛，所以你今天尾盘不要做多，你就是赢家。所以我们常常跟大家讲，每一天的行情都是类似的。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的画面，谢谢。所以你看哦，到了像礼拜一的行情，5月18号，绿色星星往下压回，上个礼拜五加码空讯，绿色星星这边跌下也是65点的一个空间，5月14号卖出讯号也是一路下杀，也是133点。所以你看上个礼拜四跟昨天的行情非常类似，可是呢完全反过来，你就觉得多空真的两样情嘛，上礼拜大跌，然后昨天大涨，所以你会觉得说啊，真的不知道该怎么操作。可是我们跟大家讲，你有工具的画面，我们的教学你都会很清楚。来，我们请回到手板。所以我们跟大家讲，这个是5月18号的，对，加码空讯，所以你开高要偏空，空的漂亮还是要偏空操作。这边杀下来，我们补在快要最低点，最低在952，只差3点而已，补在快要最低点。所以这个是运用工具的画面来做操作，而且短短26分钟，对不对？这个是最近跟大家分享的，行情是会重复的，重点是您要抓得到。而且呢，你看哦，像上礼拜五加码空讯，对不对？开高你要偏空，这边才红盘杀下来也是什么50点的空间，哦，这边50点的空间。所以呢，用正确工具调整好你的心态，您要的不就是带回去可以立刻上手的工具，不用再花太多时间来学习。而且你看哦，上礼拜四对不对？卖出讯号那一天还没有跌之前，跟大家说你要小心啊，
谁能在跌之前告诉你会跌？我这个是跟大家说真的，对不对？这个就叫专业。28分钟又是出现什么急杀、哦、又这样子急杀，对，空在高点真的不赢也难嘛，对，短短28分钟、哦、你看其实很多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所以你看、哦、方向不对你的努力真的就没有用。你昨天想了很多，你看昨天大涨你是不是看骗了财经节目，对，想说、哦、找很多资讯、哦、今天要全力做多，到了尾盘啊，怎么又变这样？所以我还跟大家讲，你要必须运用工具的画面你才能够操作。所以接下来六月份的行情、哦、我们会跟大家说明的很清楚。来，我们请回到手板。所以我们跟大家讲操作必备的观念，全新六月起始的关键转折，还有台指当冲的实战三绝招、哦、我们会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一样请大家留意我们中场广告的资讯哦，绝对会来及，欢迎大家来做一下群。那我们先休息进广告，广告之后带你看今天的筹码变化，马上回来。结算后的全新转折，您绝不可错过的关键密码。5月23号高雄彰化，5月24号苗栗台北，趋势精英家族与您有约，02-2506-6808，2506-6808。让您安心尽兴有尊严的 Lamigo 现在为您推出北疆克纳斯湖畔健走之旅，一睹中国第二大的巴音布鲁克大草原，走访中国边境最美的村落白哈巴。Like here, Lamigo。结算后的全新转折，您绝不可错过的关键密码。5月23号高雄彰化，5月24号苗栗台北，趋势精英家族与您有约，02-2506-6808，2506-6808。接上你这台冰一移动式水冷器，一台抵多台用哦，是雾化机，超省电，40瓦安，净化空气，是负离子机，很健康哦。跟上一台可以随时移动的水冷器，只有165瓦哦，真的超省电，用得很放心哦。所以冰力水冷器会给你前所未有的12大承诺保证，定强降温，物理储能制冷原理，根据环境不同，最高可降温8度，滋润空气，瀑布式水循环冲洗，蒸发量大，喷雾加湿效果更好，净化空气，特大空气过滤网，水帘双重过滤，更有效净化空气，宁静自然。采用美国普马威克润滑电机，运转超稳定，自然宁静，人性关爱，微电脑控制，轻触按键，数码显示室内温度，掌控自如。6公尺远距离遥控，120度大角度接收，一切尽在掌控中。智能科技，定时关机。电控蜂鸣提示，关机自动记忆，健康生活，负离子杀菌除臭，油污分解，速冷飙风，创新双涡轮离心送风技术，风速每秒12公尺，保湿美容，创新喷雾功能，水分子超维系，吸收效果更好，安全防尘，无水自动提示，上下左右摆动，立体送风，净化超净，6档风速，3档自然风，3档睡眠风，静风静音随心所欲。一通电话，立即享受清静静冷，只要1/10电费的水冷器，马上买，马上冷，马上省。宾利移动式水冷器。结算后的全新转折，您绝不可错过的关键密码。5月23号高雄彰化，5月24号苗栗台北，趋势精英家族与您有约，02-2506-6808，2506-6808。欢迎回来。那接下来我们就把时间来看一下在筹码的一个变化。对，今天筹码的变化，大家想说哇，今天这样杀尾盘、要不要担心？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外资筹码的一个变化哈。来，我们请摄影师来到手板的位置，你看哦，今天的外资啊又偏空了，大家又开始担心了哈。净空单15,935哈，又快要16,000。好，那我们再看现货的部分，今天外资卖超，三大法人合计卖超了30亿，所以今天为什么会杀尾盘？我觉得其实已经讲得非常的一个清楚。我昨天，各位朋友，你说我们先跟你讲，都已经先给大家看，所以我们都讲在尽量都讲在前面跟大家做分享，所以不是今天杀尾盘才跟你说啊，你看杀尾盘，不是嘛？我们昨天是不是给大家看这个？来，我们请回到这个手板，我们昨天有给大家看这一张，对不对？决战结算日容易会杀尾盘吗？你要照多空讯号加码指标进场，速度要快。所以你看哦，你把这几个关键，你再加上我们工具，你把它融合在一起，你看是不是今天就如同我们所说的一模一样？可是，一切的关键说啊，温老师，我知道哦，会拉尾盘或杀尾盘，
可是你如果没有工具的画面，请问你刚才要说多还说空？好，对，我觉得已经讲的其实蛮清楚，你如果没有工具的画面，你说真的，你光看我昨天给大家讲了，说不定你还是不知道怎么操作。所以我们跟大家分享说，明天哦会有这个新的法人控盘区间，我们看状况。如果我们先把它统计出来，先跟大家分享。所以你看哦，这个礼拜我们跟大家来做说明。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的画面，你看哦，我们上个礼拜提供给大家的法人控盘区间9x00到9x50，就是这个数字9500到9850。你看这一波的低点，这一个礼拜的低点在哪里？9451，几乎已经非常非常靠近了。所以明天 maybe 后天我们会提供给大家，那您就千万不要错过了，我们跟大家做分享。所以今天的行情其实操作起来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那么复杂。来，我们请回到电视的画面。所以你看今天的行情，先出现第一个高档乖离提醒你，你要小心哦，你要小心哦。第二个指标正式翻空，往下出现一个急杀的一个动作。所以我们的教学都介绍的非常的一个清楚。好，我们请回到手板。所以我们跟大家讲，今天的行情尾盘出现什么卖出讯号，空方控盘，对，那当然是要先偏空操作啊，就不要想太多了，对不对？照着工具看法不变，再冲一次嘛，往下杀，杀尾盘，补在快要这个相对快要低点了，9668，大概30几点的空间。好，所以我们这一波的行情已经创新高，707点，全部都是当冲18个交易日，一笔都是一口，将近140,000的空间，跟大家来做分享。所以成功的人在逆境当中看到的是希望，所以我才跟大家分享接下来的行情。如果说你真的不知道怎么操作的，我跟大家讲，你想做多的，你继续，你就可以偏多；你想偏空的，你就偏空。可是呢，万一如果说您真的不知道怎么操作的话，来，我们请回到手板，请大家特别留意一下，我们中场有广告的这个资讯，对大家有很大的帮助哦，欢迎大家来做个下询。谢谢威源，感谢你的收看，明天同一时间与您再会。